夜间出现咳嗽，它有很多原因，比如常见的这个感冒后的咳嗽，或者说叫上呼吸道感染后咳嗽，或者说这个B号滴流综合症，像这类的咳嗽，我们首先选择的是，就是第一代的，组胺这个阻滞剂啊来治疗，比如我们常见的泰勒、康泰克啊等等。第二类比较多见的支气管炎啊，像这样的病人，可以适当用一些止咳药啊，有中枢性的，有外出性的止咳药。根据具体情况，可能要使用这个抗生素的一些治疗。第三类了，这个我们常见的像那个鼻炎，它也会引起咳嗽。有一部分鼻炎是过敏性的啊，根据情况不同，我们可以用抗生素、一些镇咳药啊。还有一类呢，就是说它表现成咳嗽，它其实是哮喘，它叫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，这个就要按照这个哮喘的治疗来治疗了。还有一类疾病呢，就是嗜酸性内细胞这个支气管炎，它也会引起咳嗽，它这个需要用激素的治疗。还有一个变异性支气管炎，也是对激素治疗有效的。